广西南宁粉丝寄过来的东城电池不亮灯，打开万用表检查电压，第一组3.330，第二组3.508，这里面就有将近0.2的压差，这个压差非常的大。第三组这一组呢超压，并且电压是个负值，这一组是肯定是坏的。第四组3.069，这个电压又不同了。第五组0.375。那么这个电池呢，第五组和第三组这两组是明确故障，其他的三组它的电压呢，差距比较大，一致性比较差，一个是3.0的、3.5的、3.3的。那么这个电池的维修呢，最好是更换所有的电芯。那我们现在直接拆。好的，朋友们，原来的电芯已经全部拆除，保护板呢也清理干净了焊脚。那么我们呢就使用全新的电芯给粉丝更换，这个是全新的长虹3节电芯，单颗容量2500毫安时，这个是动力电芯。那么组成成品之后，它的容量就是 5.0， 我们用这个电芯来给粉丝替换。先把电芯装入支架，支架上面都有正负极标识，根据这个标识来安装。使用原款的连接片焊接电芯。电芯焊接完成，看一下我们的焊接效果，非常的美观，和原装的几乎是一样的。接下来安装保护板，按下电亮灯可以亮2个电，原装充电器测试充电，红灯常亮表示正常充电，原装电锤测试放电，放电没问题，使用电烙铁加固引脚，贴上绝缘贴纸，装上外壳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样一个电池呢，我们就已经是维修完成。现在它的容量是5.0安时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广西南宁粉丝的支持。